大家好，我是黄文林老师。今天我们要继续介绍 Part C 变压器的连接。变压器的连接第3部分。我们今天要介绍第5个接线方式，也就是 VB 接线。那 VB 接线在什么时候会用到呢？当我们有3个变压器，那可能其中一组故障的时候，我们会可以把它先拿掉。拿掉之后呢，我们运用剩下来的2台变压器继续做3项电压的供给。但是呢，因为它的效率是会比较差的，所以建议还是如果我们能够有3台变压器做电源的转换供给，会比较好。那这个只是说我们有时候救急的时候可以这样用。那我们来看一下它一样哦。我们虽然拆掉了一组变压器，但它的相电压还是会等于线电压。那二次侧的相电压还是会等于二次侧的线电压。但是不一样的地方是在于，我们的线电流进去呢，它会等于我们的相电流，相电流出来会等于我们的线电流，所以会变成跟我们前面 delta 接的时候根号3倍是不一样的。好，那这边呢是我们的外部实体接线。那这个是我们 VB 接线的连接图，我们来看一下。当我们是 VB 接线的时候，我们的变压器剩下2组，所以呢，我的 IA 流进来呢，会等于我的相电流 IZ，IB 线电流流进来会等于我的相电流 IY， 那我的 IC 呢，会等于 IY 加 IZ 的反向。那二次侧也是一样，我的 IA 呢，会等于我的 IZ， 我的 IB 呢，会等于我的 IY 相电流 IY， 然后我们的相电压 EY 会等于 VBC，EZ 会等于 VAC， 而 VAB 呢就会等于 EZ 去加上负的 EY。那因为我们送进来的电源3项电源，它反抗的方向会是跟我们原本是相反，所以我们原本这边呢，这里是正负不会变，但是我们这里呢，变压器的极性上面正下面负，但是它感应出来的电压会是反过来的。然后这边也是一样，二次侧也是一样，所以我们来看一下它们之间的向量图。这里呢，我们刚才知道 VBC 呢就会刚好等于 EY， 那 EZ 呢，我们刚才说它会等于什么 VAC， 那 VCA 呢，它就会是负的 EZ。那这里的话呢，我们的 VAB 我们刚才说是不是？我们刚才看图是不是 EZ 去加上负的 EY？ 所以 EZ 在这个位置去加上负的 EY， 所以我们可以得到线电压 VAB 呢会是在这个位置。所以因为这边跟这里刚好120，所以这里刚好就跟另外2项又互隔120度，我们就有了3项的电源。那二次侧也是一样，我们这样会有3项的电源提供。好，那我们来看一下，我们在前面 delta 接的时候有学过，我们的线电流 IA 是会落后我们的线电压30度加西塔角度。那我们现在看哦，我们现在刚才 VCA 是负的 EZ， 所以 EZ 是在这个位置。那这边呢，我们这个角度我们要去把它找出来，为什么？因为我们等一下要算电功率，所以这里角度是多少呢？我们知道这里画出去这样是120，所以这里对切，这里是60去减掉30加西塔，所以是不是就变成30度减西塔度？所以我们就知道说我们的线电流 IZ 相电流 IZ 跟 EZ 之间的夹角是30度减西塔角度。
输出端也是一样。好，接着我们来看一下 BB 接线它的一些特性。第一个，它是以两具单向变压器供应三项电源，所以我们又称它为开 delta 接线。那它的电压、电流与杂数的关系呢？因为我们等于是直接线电压就送进去就是相电压，所以 VL1 会等于 VP1，VL2 会等于 VP2，就刚好是我们的杂数比。我们的杂数比又等于相电流，二次侧相电流比上一次侧的相电流。那因为我们的线电流又是直接等于我们的相电流，所以 IP2 比 IP1 会等于 IL2 比 IL1，所以这是 VB 接线跟前面不一样的地方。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再来是电压、电流与杂数的关系。Y 变压器的话，我们刚才有看到，从向量图知道相电流比相电压落后30度加西塔角度。那 Z 变压器的话呢，它的相电流，我们刚才是不是要特别解释为什么30度减西塔角？它超前它的相电压30度减西塔角度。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再来第4点，在减极性的时候，我们的 BB 接线的位移呢，从一次侧到二次侧是0。那在加极性的时候呢，因为反向了，所以它感应出来也会反向，所以它的位移角会变成180度。好，第5，各变压器的输出容量 Py 是 Vi cosine 夹角是多少？30度加西塔角度。Z 项呢 ，Pz 会等于 Vi cosine 30度减西塔角度。那第6，我们 BB 接线实际输出的三项有效功率呢，会是根号3倍 VL/IL cosine 西塔。但是这里我们就算把它换成相电压，也还是根号3哦。这跟前面是不一样的，为什么？我们来看一下，我们 BB 接线的电功率呢，是不是等于 Y 项加 Z 项？所以这里呢，就是我们刚才 Vi cosine 30度加西塔角，加上 Vi cosine 30度减西塔角。那我们都学过 cosine 30度加西塔，会是把它拆解开来就变成 cos sin 嘛。cosine 30度乘以 cosine 西塔，加上 sin 30度乘上 sin 西塔。这边呢 cosine 30度减西塔角，我们就可以把它分成 cosine 30度乘 cosine 西塔角，减掉 sin 30度乘上 sin 西塔角。那再来呢，这边我们是不是就可以做整合？这里刚好这两个刚好互消，所以会变成2个 cosine 30度乘上 cosine 西塔角。那 cosine 30度等于2/4根号3，所以就会剩下根号3 Vi， 然后后面这个 cosine 西塔。那因为我们在 BB 接线，我们的线电压等于相电压，线电流等于相电流，所以在 BB 接线里面呢，它就不会，这里就不会是3哦。请各位同学要留意。好，再来第7个特点呢，就是它的最大输出容量，就是我们刚才写的根号3 VL/IL 也会等于根号3 VP/IP， 也就是当它为 BB 接线的时候，它的输出容量会是单向时的根号3倍。那你看根号3倍是只有多少 1.732， 原本应该是2台应该2倍嘛，但是它没有那么多哦。好，再来第8。BB 接线每台变压器的利用率为原来单向容量的 86.6%， 86.6%。什么叫利用率？我们等一下来看哦。第9 ，BB 接线的输出容量仅为原来 delta 接线时的 0.577 倍。我们来看一下这2个数据是什么。第一个，什么是利用率？利用率就是原有的设备容量分之实际的输出容量，也就是刚才老师说的，我们有2台嘛，所以是不是应该2倍的 Vi？ 但是现在我们刚才推导完，它只有多少？根号3 Vi， 所以是不是2/4根号3 1.732除以2就是 0.866， 所以它的利用率呢就只有 0.866， 就类似你本来
可能2个人去做一件事情，输出应该2倍嘛。可是现在会结果2个人合作，可能意见不同，巴拉巴拉怎么样，我们不知道。我们实际做出来的成效就只有0.866，所以有时候不是多一个人就一定会放大1倍哦。再来，负载率什么意思？负载率就是说，我们原本 delta 接的时候，我们是不是可以提供3倍3vi 的输出容量？但是我现在改成 BB 接线，只剩下多少？根号3，所以它的负载率，也就是它的输出容量少了多少？少了40%。我们现在只剩下3/4根号3，也就是0.577，所以少了40%，这边现在57.7%嘛，少了40%多。所以老师刚才才会讲说，如果可以，我们尽量不要这样做啦。只是说这是有时候不得已的时候先指引。就好像你3个人工作，你用2个人去做，那他们虽然一时可以负荷，但是不是长久之计。我们还是要聘足够的人。我们来做一题例题练习，有100 kVA 之3项平衡负载，由3台单向变压器做 delta 连接供给。如果说送电端是一次侧接2400伏特的电源，而二次侧接于240伏特的负载。假设现在有一项故障，我们把它改接成 BB 接线，那这2台，请问它所能供给的负载为多少？改装成 BB 接线后，那一次侧及二次侧的向电流又分别各为多少呢？请同学在这里先暂停，自己练习看看。好，相信各位同学已经练习完毕，我们来看一下。当我们原本 delta 接提供100 kVA 的时候，我们前面有提到，我们如果改成 BB 接线，它会只剩下多少？3/4根号3，也就是0.577倍。所以呢，100 kVA 我们把它乘以0.577，它能够提供的负载量只剩下多少？57.7 kVA， 是不是少很多？再来，第二，如果说我们要算它的一次侧向电流呢，我们用 SVV 呢，是我们刚才算完是 57.7 kVA 嘛，除以根号3乘上一次侧电压是2400，所以我们可以得到一次侧的向电流是 13.88 安培。那二次侧的向电流呢，一样 57.7 kVA 除以根号3乘上240伏特，我们可以得到是 138.8 安培。各位同学，你们算对了吗？接着我们再来看一题例题，有2台10 kVA， 一次侧2400伏特，二次侧240伏特，60赫兹的单向变压器，使用 BB 接线供给3项平衡负载，功率因数为 0.577 滞后，则这2台变压器的输出时功率应该为多少 k 瓦呢？请同学在这里先暂停，自己练习看看。好，相信各位同学已经算完啦。我们来看一下，输出时功率呢 ，BB 接线的时候，我们会等于施载功率乘以 cosine theta。那施载功率又等于多少？根号3倍的原本我们单台的容量嘛，原本单台容量。所以呢，我们刚才都写过，是不是根号3 VI cosine theta？所以根号3 VI cosine theta 的话呢，我们这里是不是根号3乘上10 kV， 然后再乘上 0.577， 那 0.577 我们刚才讲过它是多少？3/4根号3嘛，所以3/4根号3就是什么？根号1/3，所以根号3跟根号3消掉，就会剩下10 k 瓦。各位同学，你算对了吗？好，我们 BB 接线呢就介绍到这边。希望同学能够多做一些题目练习来厘清观念。如果有任何的问题，也欢迎同学到我们课堂的留言区留言哦。